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我们的那个范例哦，那这一题倒是比较简单一些些，就是一些基本的那个英里转公里啊，里面的话当然有之前的截图了哈啊。如果说你要看最后的程式码，其实只要开启我们这边哈，就是这个程式码，那它的逻辑非常简单，也就是将来如果你需要有一个地方可以让使用者输入一些东西的话，那这个东西的话哦，当然就是。一般是用叫所谓的 AD Test 啊，这个元件叫 AD Test。那 AD Test 里面的话啊，可能会需要比较有变化的，就是说输入的资料到底是文字呢，还是数字呢，还是日期，还是其他的。那这个地方的话，当然你可以去做一些修改，它可以针对你不同的那种输入资料，然后给它不同的结果。那再来就是上面的部分我们大概元件布局大概就是上面一个。Test view 啊，中间一个 test view 按一个转换，就可以得到我们要的结果了。那这个我想比较简单一些些。那请各位等一下一样，先做那个什么呢？先建立一个新的专案，建立一个专案之后的话，再开启那个专案里面的那个我们的在 main 里啊，不过它自动会开启啦，就是 active main 那实际上也是在我们的 RES 底下的这个 layout 底下这个把它开起来。那基本上因为很多地方步骤跟前面都一样啊，所以我就很快的其实我刚刚只有做一件事，就是把那个我们的程式码从云端上面我先把它拿来参考。但是我比较建议啦，你可以如果你要一个一个慢慢放的话，还是一样，先把那个什么呢？原来它是 relative layout 有没有？我把它改成 linear layout，因为会比较简单的。否则的话，你要拉来拉去，当然你也可以试试看用 relative layout，一样还是可以布局，只是说你会发现，你拉了第一个之后的话，第二个会跟着第一个，第三个会跟着第二个，啊，你的关联性你要先带出来啊，不过那个很花时间，当然布局的原理是一样的，linear layout 是垂直向下，这个我想前面用过，所以我们直接就来拿我那个云端上的那个程式码来看。里面可能会比较有问题的我们把它带出来可能就是这一个叫 AD test，跟这应该上面这一个叫就是那我的名称我把它改成叫做 EDT mile 这个就这一个，那这个因为我只能输入什么？只能输入那个数字，所以特别注意你将来在拉这个的 widget 的时候请注意看往下找。它里面有这么多了其实将来当然有些可能没办法讲到的，也许你可以试试看。像这边我们之前上学期用到一个叫什么 Wave View 有没有？这个这边也有啊。这个 Wave View 主要是什么样？你要拿那个外部的网站，把它变成内部的一个画面你可以用 Wave View。其实这边也有。那往下看一下这个叫再往下有一个叫 Test Field 有没有？Test Fields 这个那里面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它就有这么多形式。那你应该用哪一个其实基本上呢，不外乎就是上面的一定是文字，有没有？password 的这个应该看，password 的如果是只有数字的话，你可以选这一个 email 电话。所以之前有同学问说，如果他将来游标放上去，它只跳出那个电话号码的话，那请注意你就选哪一个，选这个。选这个 phone 有没有？如果你拖拉过来那你把它执行以后游标放上去，它就会显示你对应的键盘。OK，这个地方不只是说只能输，它会自动跳出那个电话号码的键盘。OK，所以你可以试试看不同的那个widget 你放上去，游标放上去，它显示出来下面的键盘就是不一样。OK，好，那我们这边会需要的是什么呢？需要的是英里。那应该选哪一个呢？各位可以发现往下有没有？这个 multi 是多行嘛？往下这个是 day 是日期时间有没有？number 你会发现 number 还有什么呢？还有三个哦。那这三个呢有什么不同呢？特别注意哦。第一个 number 是什么？没有小数点的。OK，底下的两个是有小数点的。而且小数点的位数也不一样，所以特别注意我基本上呢是挑这一个啦。当然你假如说你其中挑一个，比如说我挑这个，假如说我这个英里
我不要有小数点的话，那你就挑 number。好啊，当然如果说你要小数点的话，你就挑底下这两个。那这两个的话 ，decimal 这个是确定是小啊，只是说小数点的位数不一样哦。那当然，如果你将来哈、哦、选了其中一个，那如果你要变更的话，可不可以变更？其实也是可以啦，比如说你点这边一下啊，假设我今天呢选了其中一个，拖拉过来之后，那如果我要变更它的那个相关的设定的话，那你可以发现哈、哦，它这边有一个属性也可以变更。除这边有没有往下找 ？ID 的下面有一个叫 input type， 那 input type 哈、哦、有没有？实际上呢，你拖拉是 number， 它就带出 number。但如果你将来呢你要变更的话，你可以去变更这个什么 input type 的它的什么它的属性，可以做适当的变更哈、哦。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有没有？你会发现这个有个箭头把它展开来啊，里面的话看你是要哪一种的啊，底下当然也可以做。其他的变更，或者你可以做 multi 吧，我印象中它可以做多种的勾选，它等于是复选啊，啊也可以从这边去做变动啊，其他的话基本上应该是比较没问题，这个前面都用过，像上面这个 TV mile 这个英里的话，其实你不改名称也没关系啦，主要它是显示我们要输入什么东西，然后下面的话是只能输入数字，当然这里的话哈。Number 理论上是不能输入小数点，所以它不会跳出小数点的那个键盘、哦、然后 button 啊，最后的话如果要按下，当我按一下什么这个按钮的时候，它能够自动把结果显示在这里，所以、哦、这个程式部分呢前面也有做过啦，也是什么在那个转换的那个按钮上面呢做一个事件，啊这个事件的话当它 unclick 的时候做什么，把那个上面的这个资料有没有输入的资料怎么样？先读进来，读进来之后呢，再帮我转换啊，其实就是，一般是乘上 1.6 啦、哦、不过如果你精确的话，还可以再往下、哦、然后呢，最后把结果怎么输出到这个test view 里面、哦、啊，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基本上，我想各位先把这个界面先试试看好了啊，也顺便了解一下其他还没用到的相关的那个widget。其实这些每个都可以用了，只是说有一些也许我们后面没有那么多时间全部一个个细讲啊，但是你至少要知道说哦，它那个在我们 Enjoy 4.03 里面有这一些哈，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哈。那这个地方等于是多了解一个啦，这个 AD test 啊这个部分啊，其他应该都一样啊。另外就是说呢，你那个布局啊，当然我这边预设是 Linear Layout 啦啊，但这个后面其他的布排版，我想，各位也可以、哦、去把它玩玩看、啊、像刚刚有同学用到 relative layout 也 OK、哦、主要让你不同的那个画面一出来，它会自动去调整啊。linear layout 不会，它就线性的，帮你往下排。那当然，因为我们初学啦，所以、哦、我是建议用 linear 会比较不会遇到太多的一个问题、哦、接下来的话呢，当然我们可以把那个 string 的部分，就是刚刚讲那个 values 里面的 string。打开来之后的话啊，也许我再加两个，一个叫英里，一个叫转换，哦啊，当然你也可以怎么再把它改成英文版或者是其他语系版啊，不过这个要花时间，可能要需要用到那像 Google 的翻译了哦，这样就翻译应该各位都会吧，反正你把你的语系推贴上，那它会给你个翻译，但是不保证一定是正确，你可能要再做一个判断哦。那我们这个地方做完之后，再切到哪里呢？切到 Activity。main 里面，把记得哈也是一样，把这个地方的那个 test 的部分，再用选的方式，因为如果你已经有建立一个名称，我叫 miles， 按 OK， 那当然它显示的画面不会不一样，只是说里面它的那个来源部分的话，那就会被变成什么？变成你设立了这个语系，那将来呢，当然你也可以再做个英文版，做个日文版等等的 ，OK 哈，但是呢。它有个问题，就是说将来我们在程式，所以我们切换到那个我们的 main activity 里面，那我这个地方哦一样，我们的步骤都就是说总共还是哦会有三个步骤，一宣告，那宣告要宣告哪一些呢？你可以看到画面上面将来会用到的啦哈、哦，比如说我将来会从这边做来源，这边做一个控制。这边做输出，所以会有三个，会有三个元件，可以输入的一定是 AD Tester，
进来转换的就是产生一个叫 button 的事件，按下它之后呢，它会输出结果，放在哪里呢？这个 test view 里面，所以 test view 是显示的，那 button 的话就是帮我去侦测有没有人点击它，如果点击的话呢，那帮我把最后的结果输出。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如果英里要转公里的话，第一个先宣告三个 OK 应该没问题了，那总共的话呢，第一个就是一个 AD test 了，那我们名称的话叫也许叫 EDT mile OK。 第二个的话呢，我们产生第二个物件，这个物件的话叫 test view， 也许叫做 TXTKM， 然后呢这个是 BTN 的这个 train， 就是按钮名称。那一样的方法，第二个是连接，我想这个部分也是一样啦，就是把这个上面的东西放到底下啊。当然你将来，如果要自己打应该也是 OK 啦，其实自己打的话这就全部都是自己打出来的，那只是我的习惯这样啦。比如说你可以这样，上面宣告完之后，我记得是把这个先拖拉，那我的习惯是按 Ctrl 键，然后把两个颠倒，这两个有没有拖拉过来之后的话颠倒，然后中间加一个等号，里面的话呢加一个等号啊，记得就是强制转型，因为它强制转型丢到前面去，然后呢再打那个 list， 一般为什么要打 list？ 因为打 list 之后点下去之后，它会给你提示，有没有？你会发现它 find me by ID 啊，如果说那一串你不想打，你可以点两下，然后再打一个大 R， 大 R 的话表示登录档，因为你在画面上只要有建立一定会有 ID， 然后再点一定会有那个什么呢，你建立 ID 那个名称啊，那个名称的话也许我们是一开头的，你可以往下找一，有没有自动会出现什么 EDT mile， 点两下，最后再加一个分号 OK 啊，就有连结了。所以其实基本上这一串我当然我建议啦，你回去也可以自己这样做，宣告连结啊，连结有三个嘛，所以以后你即便是做比较复杂的那个画面它的流程都一样，所以我已经标准化了，所以很直觉的，这些都是直觉的，你不用说特别去想说你到底要加什么不加什么，都是固定的画面需要去运作的元件你记得就是要给它物件，然后给它连结，连结之后呢你才有办法去控制它，因为如果你没有连结就没办法控制 OK 这是其实蛮抽象的，因为早上跟同学聊天发现他很多同学对这些东西都是不熟悉的抽象概念，因为这些东西的话它放在 memory 放在记忆体里面，你怎么知道它怎么运作的？不过简单讲起来它就抽象，那你要去控制它的话你需要给它一个物件给它放，再来的话呢要针对什么，针对当按钮按下去的时候，按下它的时候你要建一个事件，那这个事件前面也做蛮多的，就是当什么，当这个 BTN chain 点 set on click， 它被 click 的时候我要必须在它的上面 new 一个什么呢 button on click 的一个方法，应该叫做一个事件一个 listener， 就是叫做侦测那个到底有没有动作的一个那个物件，不过这个地方的话我没有用实体物件，我用匿名物件new 一个，然后呢实做一个方法就是 onclick， 那要做什么呢？第一个当然我要去先知道说使用者到底输入多少公里，有没有多少英里啦那我必须怎么样得到这个英里之后再把它换算之后再丢回去，所以基本上我要 get， 所以必须把这里面的东西把它 get 之后的话呢再转换出去，所以这中间要该写什么东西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呢它如果输入一个之后的话那我必须透过那个 EDT 这个 mile 这个物件，它里面有个方法叫 get test， 前面有做蛮多的点 to string， 不过特别注意这个里面的观念比较是跟 Java 里面比较关，因为 Java 里面呢会特别谈到如果当你get 回来是一个比如说字串，但是呢你要丢回来的假如里面也许它有小数点的话，那你需要怎么样把它转型，转型之后呢再放在某一个变数里面，
要特别注意哦，转型特别注意。那我要怎么转型哦？这边我们可以用一个 double 的类别啊，特别注意哦。啊，这个类别哦，它已经隐含了。早上有同学问到了，其实这个 double 的类别，哦，它已经是系统内部 Java 本来就隐含的，所以你不用去 new 它。所以有同学为什么说 double 奇怪？老师你 double 什么事都没做，为什么它可以用？因为 Java 就已经怎样，已经把它载入到 memory， 所以你什么事都不用做，它就可以用了。哦，但是有几个基本的类别是可以这样做，不是每一个 哦。那里面的话有哪一些，哦，包含像 double 啦，哦，像那个 string 啊，像 mesh，哦，或者像 jar， 你们可以去看那个 Java 基本的书里面都有提到，哦。那它里面有一个方法叫 pass double， pass double 意思就是说你帮我把后面如果是不是那个有小数点的，帮我转换有小数点的这个资料形态。哦 ，double 是具有小数点的那个数字转换，那转换到前面的话，你需要用一个变数来接嘛？啊，所以哈，哦，我需要宣告一个变数，变数名称的话哈，哦，我叫 miles 啊，这个名称是自己取的。然后呢，它的类别，它的那个不，它的资料形态的这个名称就 double， 也就是说里面哈，哦，你可以放小数点。OK， 那接到之后，啊，前面你不要宣告成那个整数哦。如果你宣告比如说 int 好了，那假如后面有小数点丢过来，可是你是整数的话，它就会把你的小数点给去掉了。 OK， 这一点要特别注意。那接到之后的话呢，我再利用什么一个公式把它转换成什么，转换成一个 km 啊，特别注意哦，那个 km 跟那个英里跟公里的转换就是相差，就是要必须把那个英里哈，哦，再乘上 1.61， 所以我们可以怎么样把这个 double 乘上 1.61 啊？这个地方的话呢，当你可加可不加了啊，哦。如果你把比较保险的是在这边再转一次啊，哦，不过或者是说这个好像不转也没关系，你把丢过来的东西再乘上 1.61。丢到前面有一个 km 啊，最后把它显示出来。显示的话呢，你可以用啊，这个显示在哪里呢？显示在我们这个元件上面啊。我一样，哦，这边我名称上面的元件名称叫 tsdkm 啊，这里的物件名称我一样取一样的名称啊。所以基本上呢，我用 setTest 把我刚刚的那个公里部分呢，啊，把它显示出来。那，啊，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最后可以看到结果，哦，就类似像这样，比如说。我今天在这边输入一个，假如时速60好了，哦，然后转换一下，哎，96.6 ，OK， 好，哦，比如说56 ，OK， 转换。那可是各位可以看到，因为我这边是 double 了，所以哈，哦，它会有小数点。那当然，如果说你将来哈，哦，不要有小数点这么多位数啊，你也可以怎么样，把小数点哈，哦，拿掉，或者取整数也可以啦。啊，这个地方你可以从这个变数里面去做一点动作，比如说你可以把它改成整数的话，它，啊，显示出来，哦，哎，就会是我们要的结果。但是特别注意，哦，现在如果说我把它改成英文环境，这个跟这个会改变，可是这个跟这个怎么样，哎，它不会跟着改变。为什么？因为我们，哦，做那个，哎，输出的时候你会发现，哦，这边一样有字串，这边一样有字串，可是这边的字串，哦，都是中文的，它没有做多股语系，所以会变成一半的。也就是说我把里面的这个，哎，这个地方把它改成英文环境的话，那会变成一半。所以怎么办呢？我需要，哦，也把这个地方也改成英文的，哎，不能讲英文，改成如果它是英文环境，那我就显示英文环境，如果它是中文环境，那就显示中文。好，啊，这个地方该怎么做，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好了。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先试试看，把那我刚刚讲的第一个啦，就是这个地方的语系哈，也一样做成多国语系哈。然后第二个的话呢，程式部分的话哈，在云端上也有哈，各位试一下哈。